各位电視機頭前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準時收看福起來咧，我係鍾意權阿權妹。今日嘅節目當中吼，又會來同大家來分享好食咧，還個好教嘅，還個也係啲乜嘅味素喏。也個味素係松樹子香，係關西哦，唔知大家知啊？看事情望原來關西又有呀松樹子香按樣嘅名嘅吼。唔過今日吼對呀松樹子香來嘅係咧東後上嘅細阿哥嘅，叫佢來同大家分享佢自家開嘅呀咖啡啊、甜點啊，還個農創一個大結合，細細格格來分享佢，來分享嘉賢分享。大家好，我是張嘉軒，我來自關西，目前在經營一家咖啡廳。好，分享嘉賢來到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相信大家應該看得出來吼，也位來賓同後生哦。唔過吼，佢到嘅咖啡店有一個同貼片的名嘅，也係一般有嘛 IG 啊、FB 啊，滑一下這個美照啊，看到懂網美咖啡廳。啊，唔過嘉賢家屋卡嘅咖啡店唔係網美咖啡廳哦，叫做土炮咖啡廳。對，其實我頭擺某人他們去講嘅咖啡廳，很多就是土炮咖啡廳，沒有聽過這樣子的說法。為什麼你們會就是說自己的咖啡廳很土炮呢？因為怎麼講，我們開在鄉下，對，然後我們的有很多的地方，然後可以去發揮，種一些花花草草的。然後相對來講，我們的裝潢啊，我們所有外面做的一些茅草屋啊，對，或是裡面的油漆或是桌椅，然後都我們自己做的，都是自己做的，對，就自己磨，自己買木材來磨來做的，拼裝起來的。我覺得很棒哎，因為大家都得看那種相片。其實前一波人愛去家張買屋嘛，然後我自己在裝修的時候，我就覺得。其實想要找到一些懂講的家具啊、懂講的做的啊、燈的啊，其實都要花非常非常多的錢，漂亮的，而且又要有符合的風格的。故說我剛剛看上面係你同我爸爸2-3年窮下，對，自己打造。對啊，就是他有他的想法或設計，然後可能就是年紀之間我們相互碰撞，就會做一些很創新的東西出來，對，就會蠻有趣的。對，所以其實剛剛我們也稍微看到了這個土炮咖啡廳，就是你們的咖啡廳，它其實看起來沒懂講，可能也會變成網美去拍照，變成網美咖啡廳，但是你們幫自己取了一個很犀利的小綽號，叫土炮咖啡廳這樣子。但是感覺得出來，也係你同亞爸爸嘅。2個人一起聯手打造出來的一個夢想小園地的感覺。因為我知道金丹槍有這個漂亮的建築，甚至旁邊還有很多綠地，是農場嗎？那是我們種植了大概30年的苦茶樹。這麼久了，30年，就是經過2代的一個就是30年的苦茶，然後還有很多的果樹，所以我們4季幾乎都會有水果的產出，然後就很適合做一些甜點啊、蛋糕啊。然後後山也是，就是會有一片的果樹園啊，然後就給客人去那邊採啊、吃啊，就是去那邊玩。對。所以一開始算係，應該是說從農場開始的咯。對，算是這樣子。從農場開始的。哦，我說頭擺係爸爸經營嘅農場。對，可是一開始算是他的小花園。哦，他沒有，原本只是小花園，沒有要往農場這個部分。對。所以之後是把它擴大啊，然後相較做一些咖啡廳，然後再想說再把這個農場再重新起來這樣。故說也係算係你同你爸爸2-3年窮下做的，對。但是也有你的夢想成分在裡面，對不對？對，因為一開始也是想說要開咖啡廳，只是沒有找到要去哪裡開。哦。對，這種比較戶外的廣闊的咖啡廳。對。後來就乾脆在自己家，對啊，去加布卡嘅農場，對，而按照一講嘅就知道，其實當到我嘅農場都有按用嘅經營方式，就是它其實做很多角化的經營，然後再把觀光帶進去，再把休閒農業帶進去，其實也同自家嘅經歷沒有相關。你自家有去歐洲，有去澳洲打工遊學嗎？跟這個也有相關，因為澳洲的地方就是它地方很大，然後其實澳洲人就是沒有我們這麼勤奮，比如說他們可能下午大概2-3點就可以下班了，但他們也是生活在就是
比较户外的地方，他们也是会带着小孩啊，就是一下班就去划船啊，去野餐。那我就会想说，他们都已经生活在很户外的地方，他们还会去想要再去接触大自然。然后相比我们就是台湾会比较压抑啊，就平常就在办公室上班，那到假日你不会也想要再坐在咖啡厅里面，再去放松吧？有个地方可以跑或是放电，那也很好。对啊，我就觉得这蛮适合的。对，因为其实俺说也按多年了，台湾的户外运动有稍微在更多人喜欢、更受欢迎一点点，同跳摆比起来，跳摆太敢可能真的就是啊，我不一跳动来，我不要出去，好热哦，会晒黑。不过呀哈，进来进到，不管是后上人也是爸爸妈妈，就不会懂好带声音的出去聊。所以你自己在澳洲就是看到说，哎，这么多人，他们已经在很自然的环境下了，可是他们还是很喜欢去户外，对，还是很享受大自然，也不会就是在家或是干嘛的，就是到外面到处跑。对，因为应该先前有做过去澳洲跟纽西兰的旅游资料调查，你会发现家的露营的营区非常非常多，很多。对，所以我就会刚刚那个嘎贤和永公就又再次印证了，其实像澳洲啊，他们非常喜欢户外活动，那把这样子的生活帶到台灣來，帶到關西來，本體家有一個地方，做得去食一下咖啡啊，韓國去做得去那邊行聊聊啊。但是更多要吃咖啡，就聽說會配甜點。那你們家的甜點其實是嘉軒自己做的嘛，對不對？對，都我自己親手做的。對，那要得你去搞烘甜點的這個技術啊，是不是也跟你之前去澳洲取經有一點點關聯？或者是你在澳洲有沒有看到哪一些甜點店是讓你覺得印象深刻的？澳洲其實蠻多的甜點，就是或是咖啡廳，它都會開在比如說一些莊園啊，就是葡萄酒的莊園，或是巧克力莊園，然後就會附設一個咖啡廳，然後它裡面賣的東西就是那這個莊園裡面的東西嘛，就比如說會有一些釀過的葡萄啊，或是一些巧克力，就會做成點心，但它不會做得很精緻，但你可以知道那個就是这里做出来的，很傳統，很原料就是從這邊來的，所以你就可以很放心的去吃它，去享用那個美食。對啊，我覺得要有一個重點誒，就係你等於講老七個清酒牌嘅東西全部融合在一起，自己是剛剛講的嘛，做葡萄酒，然後可能有巧克力，然後他就把它結合做 Q 哈。對對對。那實驗工沒有很精緻，但是那就是最讓大家信任的東西，最傳統的產品這樣子，就不會是工廠做出來的，就真的就是他們那邊的東西。對，這樣子才有特色。因為去家店的張以為唔係講一件台北的咖啡湯同新竹的咖啡湯，結果賣共用嘅共米嘅亂搞，不太一樣的取向。對，所以雅布卡做嘅咖啡店，係用暗用嘅方式來經營。那今天有帶甜點來跟大家來介紹一下，我們先跟大家來介紹一下這個肉桂卷啊，肉桂卷這幾年很夯哎，很紅。對啊，台北就是到處都買得到，但一帶到鄉下幾乎沒什麼人吃過，真的，因為很多人會怕那個肉桂的味道。真的嗎？可是我覺得好好吃哦，像給七個就懂好食肉桂卷。對，天使機頭前觀眾朋友可能想講，做一個節目，因為阿 Q 冇做唔得食，因為平常我在節目裡面就是可以大吃這樣子，但今天不行，因為因為它防疫嘅關係，我們還是保持這個安全距離跟正確的防疫措施。對，好，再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們的肉桂卷。就是其實我自己也很喜歡吃，然後我們的肉桂卷就是每天就是做限量的，或是周末才有提供。哇！因為我們路過的客人不是很多，所以我就會在網絡上啊告知說，哎，今天會有肉桂卷出爐，然後大家就會用開始訂，然後就會直接來拿，就會拿到一個熱騰騰。對的一個肉桂卷就可以回家直接吃，這樣。這個你說熱騰騰凍蔥也有這麼剛剛我按用講呢，因為它有懂到宅配的肉桂卷啊，你真都不看，你還會想講，我會用板來夾手機，因為其實肉桂卷它的麵團很多都是稍微不是那麼鬆軟的，它是有一點嚼勁，有一點口感的。對對。不過按用嘅口感嘅肉桂卷，它講你要去夾手自己加熱的話，一個不小心就是會失手。對，會弄得不好吃。對，所以我都建議他們，就是能現場拿就直接拿，就盡量不要宅配。對啊，不然就是會毀了，有點毀了這個
原本有的味道，有点可惜。对，有点可惜。长寿之乡走一走啊，对看一看啊，身上拿一黑肉桂卷。啊，我哥要肉桂卷蛋糕啊，我有看到它本身有这是黑糖融化的酱吗？对，然后上面有我们自己后面种的果树，就是柠檬，然后去做成的糖霜，柠檬糖霜，还有上面一点柠檬的皮。哦，原来会按呢，因为肉桂卷它上面的淋酱其实样式也很多种，有人用糖霜，有人用那个 cream cheese 来做淋酱，然后你们选择用自己家的柠檬，这么有自信。对，很多柠檬就是可以拿来做一些饮料啊，或是糖霜，或是蛋糕那些都可以做，所以就想说，就是尽量用自己家里面的东西，对啊。然后还把这个雷蒙诺波给皮啊，然后给冰豆蛋糕，它其实可以提供肉桂卷很充分的这个柠檬的香气，而且可以解腻，这是重点。解腻。对，因为皮有那个柠檬的精油，古时候按有带皮起来后，就变做呀加到个咖喱汤呀青椒派，韩国有动有代表性的一种点心哦。韩国笋通这个是蜜金枣。对，我们自己种的金枣，然后大概是11月的时候就会开始采，然后我们就会把它自己酿啊，自己把它包装成一袋一袋真空的，然后上面再配我们的高山茶叶，就一起熬煮，然后就会这样一包一包的卖。蜜金枣加茶熬煮。对对对，很特别。还有一些糖，对啊，就会其实那个它底下的汤汁啊，比如说我们喉咙不舒服，或是冬天的时候，就是泡一杯热水直接喝也很好。哇，对啊，也没很去甲不卡想出来的这个配方。对对对。哇，古时你看吼，按用个方式来经营一个咖啡汤，唔单只有农创，还有好色的咖啡汤，好色的甜点，还讲还有动到去甲个农产品，真係非常特色咯。先休息一下，等下再个转到节目当中哦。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總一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對關係來嘅價錢，加不卡開嘅咖啡店，韓國又係農場，韓國係佢同佢爸爸2-3年親屬去家打造嘅一個這個他們夢想的咖啡廳，剛剛又同大家分享加到嘅肉桂卷。除了有肉桂卷之外啊，加的還有賣咖啡。嘉軒就是底杯嘅咖啡師，對不對？對對對，咖啡師。我負責那邊的甜點跟咖啡。M 富起來豐滿個東島後3年，他們回到家鄉，可能自己開自己的咖啡店啊，還是甜點店啊，他們都有一個共同點，他們都不是本科系出來的，因為頭擺人就會問，你回家做這個食物啊，做烘焙啊，你可以沒後亞這個口內出來嘅啊？他們都跟我們說不是，所以你現在愛就講出按用門呢，你也不是本科系的，對不對？對，我也是，那大部分也不是本科系的，實在出乎我意料之外了。對，我是讀企管的，只是就是喜歡做這些，然後也想要開一間咖啡廳嘛，所以就在大學的時候打工，也是在咖啡店裡面打工，但就是找那種比較不是連鎖的，我們就是自己開的那種咖啡廳，所以裡面的蛋糕啊、甜點或是咖啡都是我們自己做的，就是工讀生也要學會去怎麼做一些蛋糕啊。然後擺設啊，還有咖啡這些，就是在那邊學的。但是蠻特別的，因為當當你可能就會想講，我去連鎖嘅啊，做得好多很較多專業嘅啊，甚至講更特殊的經營方式，因為他們要做連鎖嘛。對，那想問你，怎麼改那時候就選擇想要去不是連鎖的咖啡廳去打工？我覺得可以學到更多，就是因為我已經學過企管，就已經大概知道經營的東西。我就是想學一些，比如說蛋糕啊、甜點的製作方式啊。你像說像連鎖的就比較學不到，因為他們就是中央廚房，對，直接進來的放在冰箱，你就拿出來賣給客人。對啊，所以就會比較想要去學習這一塊，就會去特別去找這種咖啡廳去學習。所以你打工大學的時候，打工嘅時節有學習到一點做蛋糕、做咖啡的一些技巧啊。哈後就出國去了嗎？對，當完兵就出國了。出國回來就剛好
就是遇到我们农场啊，就是改造啊，就是有一间空地就可以拿来做一些咖啡厅甜点的制作，跟一些招待客人的地方啊。对对对。然后就才去考咖啡师吗？没有，也没有特别去考咖啡师，但就是自己对练到觉得有自信。对，对，这也很重要，因为你就等于讲有一点像是把你自己最喜欢、觉得爱做到亲口给同大家分享。所以读气管的人选择了开咖啡厅，然后后上一类懂后上还忙上这些给家先赚到长寿之乡关系来经营咖啡堂。这就是其实懂到后上你都会面临到安样的问题。迄讲安样的咖啡堂，你都市来做，当然真有可能懂书分享啊。啊，唔过赚到你讲关系，安样嘅种哈，可能大家甚至连肉桂卷不一定都有听过。这样子回到乡下，这是什么动力驱使你想到讲，爱想会赚到关系做亚件事情？一开始只是因为从澳洲回来，就是来这边乡下隔离嘛，然后刚好有这个空间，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又小时候也是在这边生活，所以就觉得这边很放松，很亲近，而且比如说观光客啊或者什么也没有到太多，所以我想说做这些比较咖啡厅啊，或是一些户外的地方，让大家比如说从台北下来啊，特地来这边玩的话，我会觉得就蛮有成就感的，对啊。而且听说你都要在反映啊，因为特殊都要做有零沙嘅分享诶，大家会来你那片咖啡啊，对对对，大脆骨啊，对对对，老撩啊，对，就是很多家长可能下班下课之后就会带着小朋友来啊，我们这有溜滑梯啊，有沙坑，也没有强制说一定要消费，就是当朋友一样，就是来玩啊，看树上有什么水果，有什么果树啊，或是一些蔬菜啊，就是要不要吃，家里还有没有，或是什么，就会这样送啊，然后请大家来玩这样。其实总和安永就很温暖，对不对？对啊，对啊。同零沙，要不要零沙关黑都懂后，然后还可以去遛毛小孩。对，那边很适合小孩。或是小孩跟毛小孩，对，因为那边不是算马路，所以不会很危险。你狗啊，或是小孩这样跑来跑去，其实都蛮安全的。唐贡雅爸爸还因为安永就去参加了这个动物保护协会。对，它有一些生态的协会，就是会去各个地方去收一些，比如说受伤的，或是从人家动物园跑出来的动物。然后我们要转交给，比如说六福村啊，或是他们如果还没有要收的话，就会暂时放在我们这边。所以有时候会有一些很大只的乌龟啊，或者穿山甲那些东西，对，都会在附近出现。然后我们就要去暂时安养，然后再交给一些动保团体，这样。很棒。对。所以其实也就对于大自然生态，自家要动有兴趣，要动有也分心。故说农场制度除了也就环境做在提供给大家以外，还有这个农事体验。对，这其实也需要一些专业成分在里面。真紧有自家中高，这样有办法带引走哦，对不对？都是爸爸，几乎都是爸爸在带的。对，就做这些体验课程。有没有什么当神奇的体验的课程，也是讲本你印象很深的这些经验，可以同大家来分享一下？有一次就是国小的来办一些像校外教学的活动，然后我们就会举办，那时候是刚采完苦茶籽的时候，所以我们就要去整理树枝，然后很多树枝里面就会住着树虫。然后树丛住的后面那一段就会整个坏死，是树也会坏掉，就是它没有办法继续长了，因为本虫的猪了，对，已经里面就变空心的，所以我们就要去抓那些树虫。然后刚好又有小朋友嘛，做这种户外教学，我们就会教他怎么分辨树枝里面有虫啊，他们就会很兴奋的拿着小夹子去夹那些虫出来，然后我们就会分组比赛啊，说看谁哪一组会夹的虫比较多。哇！对，然后小朋友其实，在那边的小朋友都不太会怕一些虫啊，或是一些昆虫之类的。对，像女生都会很大胆的直接用手去把它抓出来啊，放在盒子里面。对啊。对，其实也是有讲虫的一件事情，通常是环境教育使然。比如讲，去 no boy 亚哈生人呢就请好走独角仙。
但是就是因为大家对独角仙有一种憧憬，就觉得哇，那是一个很梦幻的虫。对，迄讲对太自然所有嘅虫诶，都有按用嘅概念嘅法，所有虫其实都是我们大自然观察的好朋友。对，啊，刚刚讲到苦茶其实每迄亚布卡一类动招牌嘅商品。对，根本也没有带来，像这个很漂亮的一根金黄的苦茶油。对，那就是我们10月中的时候就会开始在摘采这个苦茶籽。然后经过我们自己的采收啊，然后晒干脱壳，然后收集完把坏的挑掉，我们就会去拿到榨油厂，合作很久的榨油厂。对，就是榨成一瓶一瓶的。为什么一定要找合作很久的榨油厂？因为其实说榨油厂里面都有卖他们自己进口的茶籽，所以如果你不是在认识的油厂，它可能就会掺一些螺豆，对，一些其他的豆子，对，那瓶茶油就会比较不纯这样。所以要找自己信任的榨油厂，因为这个你们自己的产品已经自己种的了嘛，气家种的固送没问题啊，而且新音嘅giảm油厂在做的老雅青后品质嘅苦茶giảm出来。对，那这个苦茶油料理，其实台湾人可能就会想到啊，苦茶油就是要表面鲜，然后就是好像不太受小孩子欢迎，所以我想问问看嘉轩，你气家布卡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苦茶油料理嘅方式做在同台家的分享一下？我们有做苦茶油炖鸡，那是我们的套餐的炖鸡。对，炖鸡就有点像麻油鸡这样，但我们把麻油改成苦茶油，对，就会很香。但其实这种茶油经过高温，它的味道会比较消散掉。所以我们都还是建议，比如说拌面线啊，或是拌一些直接拌青菜。对，直接来吃，冷拌会香味会比较浓。不过其实我去家没有试过动刀做某种嘅苦茶油，真的不一样的做法会导致这个苦茶的味道吃起来不一样。有一些就真的会有那个生味，会懂臭。对。但是我没有试过后生的苦茶油，就是拌面线啊，跟拌菜也是好吃的。对，好吃。对，所以其实也品质农葱油哦，唔但像按呢，农葱地度出台中亚苦茶以外，还有非常多的作物，可不可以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呀，一年四季、春夏秋冬，有种哪条某样样的果物啊、蔬果啊，还有哪条农产品，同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从春季开始就会比较像是桑葚啊、树葡萄，树葡萄就是大家比较少见的一种水果，对，那个很特别。我们都拿来酿酒或是做果酱。那可以酿酒？对，就是树葡萄酒或是桑葚果酱。因为空沟跟次数真的太少了，少到没有人可以拿它来酿酒，那就几棵而已。对，因为一棵树就长满满的，就会很有成就感，就是采下来就一缸，然后就是直接把它拿来酿酒。对。树葡萄。然后夏天的话，就是我们有杨梅啊，或者是一些柿子，对那些的。你们家种的东西真的很果园，就是有的意思是说，懂得怎样给果园种出来的，可能都是比较单一的果树树种。不过你的感觉嘿有一点重兴趣，因为你看我树葡萄也有，然后杨梅也有。对。是爸爸去给他懂好种。对，他以前就喜欢种这些，但我们不是拿来卖的，就是有客人来，你有这个东西就直接采来吃，那些皮啊籽啊你就直接丢地上，对，你也不用去找一个垃圾桶丢啊，因为那个就是很天然的肥料，我们也不是拿去卖，所以就是一颗一颗的，比如说4季都可以吃到水果啊，这样我们就觉得还不错。对，古时候有春天、夏天、秋天、冬天。那秋天、冬天就会比较多的，像柑橘类啊、金枣啊，然后一些比较像砂糖橘，那砂糖橘也是很多人都很喜欢吃的。就是每次那一颗长满了，就是客人都会在停车的时候，因为在停车场旁边，他就看到那颗是什么，可以吃吗？然后就说那尽量吃，不要带走就好。就站在那边，一群人就会在那边直接就在剥橘子吃啊，就会在那边。了解，古时候就迄老七家好的东西同大家来分享，感觉就迄家的农场的理念哦。先休息一下，等下还有很多的内容会同大家分享哦。
好，欢迎大家又转到福起来咧，我是钟意群阿群妹。今日节目当中同大家来分享对关系来嘅咖啡汤，韩国係家乡同样爸爸两三年向他大错一咧这个梦幻的家园，我觉得刚才有讲到吼，基本下有一个青州牌嘅商品就会有呀苦茶油。其实呀苦茶油大家都讲爱吃养生，要吃健康，那所以它品质好跟不好就很重要咯。故说今日嘅讲生农民啦，就爱来请家先同大家来分享，所以爱用板看好嘅苦茶油到底要怎么样来分辨呢？我们一开始拿到这个苦茶油，不管你去外面买啊，去农会买，或是去一些人家的农庄里面买，我们就可以拿来上下颠倒，让它均匀摇晃一下，上下，让它颠倒，然后它周围就会有点小小的气泡，这样慢慢浮上来，好漂亮哦，就会小小的，对。然后当我们入锅炒的时候加热，它会有点像，有没有炒过一些，比如说金沙咸蛋黄，它会有很绵密的泡泡这样出来，对，很纯正的苦茶油就会这样，对，会有大量的泡泡在锅中里面这样慢慢的崩。对，所以其实要就会轻简单呢判断苦茶油品质的方法了。对，只要这样子摇，它有这个泡泡会缓缓的，就表示它很纯。哦，原来係安尼，故說大家有好會問，今日就會同大家來分享一下樣板來看好嘅苦茶油哦。好，唔單唱安尼，今日家先還會同大家來分享一類我覺得很特別的苦茶油的做法。佢拿苦茶油拿來就給亂搞，我那個眉頭都要皺起來了。跟大家分享一下，因為我們一般的蛋糕都是用奶油做，對，其實。我就想說，對，都是油，為什麼不能拿來做做看？然後我就試着做看，它經過烘焙過後，就會有一種堅果的味道。對，整個在蛋糕裡面就會很香。我以前做得上，因為我食過苦茶油會有有一些像飯頭嘅米絲，它會有一點花生的香氣出來。對。然後它烤過之後就會特別的明顯。就會按頭前看到嘅亞雜給人搞，它是苦茶油，還有我們裡面的奶油餡是用我們的金門高粱做的。好跳痛哦！等一下，苦茶油同金門嘅高粱。對。然後呢？然後上面是我們自己熬的土鳳梨的醬。土鳳梨醬，這個聽起來合理很多。對，因為現在也是因為防疫的關係，我知道我們的蛇姑，我很想要問問看，蛇姑嘅人，不管係人不卡人，還是人客，他們的反應是什麼？就其實家裡很多不喝酒的，他吃到裡面那個內餡，都會覺得哇，就是很特別。它有酒香，但它沒有那種很酒精的那種很刺的、很衝的那種口感。所以配上我們上面的就是很甜的鳳梨醬，吃下去就是蠻剛好的，而且裡面的那個苦茶油的蛋糕體的味道也會蠻明顯的。哇，對啊，看起來很好吃哎，這真的很好奇這個奇妙的味道。而且你們做它天孔嘅版本，就是 no boy 唔好用凍到嘅鮮奶油，對，有點裸蛋糕系列。對，就是不要讓大家吃得太膩。對，所以用暗用嘅方式，這個創意咩係我完全冇看過嘅苦茶油高粱。鳳梨嘅亂搞，很特別。對。那除了呀以外，苦茶油還有其他嘅運用，還可以拿來做保養品。對，從小的時候就是比如說阿婆阿爺啊，比如說告訴我們嘴巴破掉啊，或是傷口怎樣，他會說，拿苦茶油塗一下啊，尤其冬天的時候手乾啊，或是嘴唇乾裂，就會這樣稍微給他睡前給他塗一下，就是蠻好的，而且很多訂購我們苦茶油的人啊，很多醫生都是每天早上就是喝一瓶蓋，這樣就是這樣直接喝下去，喝一杯一杯這樣。我頭擺有按用吃過，其實是為了減肥，我就是早上想說，我就冇食濟，我不要吃早餐，所以就食1湯匙嘅油，對，就1湯匙，然後就會覺得沒有這麼餓，因為我頭擺沒有辦法不吃早餐的人哦，就覺得沒有那麼餓，稍微緩解一點，而且對於胃咩唔會有暗爽哈，因為油其實可以保護我們的胃部嘛，對不對？對，對胃也很好。故說像按用嘅方式，就同大家來分享苦茶油做得有動動種無共用嘅用法無。還講唔單像安尼，剛才有講到，嘉先嘉布卡嘅農場有這個農事體驗的活動。
除此之外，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活动未来会进行，对不对？我们有很多，比如说，收割稻草之后会有一些稻杆，我们就会去绑那个稻杆啊，做一些茅草屋啊，或是稻草人之类的。然后还有屋很大哎，做得出来哦。对，我们有做，我们已经搭了一栋稻草屋，就是给大家休息用的。对啊。很有趣。然后还有当季的水果，就做果酱啊，或是做果酱饼干那种，就是很多水果都可以拿来运用。按用嘅比如讲像是这些活动啊，迄讲天时地条件的观众朋友想要来报名嘅话，可以怎么报名？我们的活动都会提供在我们的粉丝专页，对，我们只要上去打小红屋就可以找得到，我们不定期都会有一些蛮新鲜的活动可以参加。对。不过讲到也发通，前一步嘅艺相信动动人都有受到也疫情嘅影响。对。那在农场经营农场也系讲咖啡糖，因为它等于说它唔好有银行来，这样子的状况，也就会用办了应变。因为咖啡厅比较就像是观光业，所以一定会影响很大。但我们那时候就是配合很多在家工作的人，就会出像这种整颗蛋糕的，就不会像切片的。对。然后你可以整颗蛋糕放在冰箱啊，自己家里面冰箱，然后可能早上在家工作就泡一杯咖啡，切个蛋糕，就在那边工作啊，吃甜点，就不用到外面去特别去买一个蛋糕，然后一样可以享受这种下午茶的那种感觉。对啊，所以我们那时候大量的单都是做那种整颗的蛋糕在贩售。对，整颗的，然后外带，也解救在家里 work from home 的可怜的人，有没有心情都没有办法被疗愈？因为头白人周 C 一个时间，可能会想说，有没有一起咖啡糖周 C， 我还可以喝个咖啡，然后还可以看一下窗外的街景。不过第这种时机噶周 C 嘅时间，还完全做唔得嘅。对，大家的习惯已经变了。对，因为疫情。对啊。故说疫情过后，希望疫情加过啦，疫情过后可能要韩国有新的规划。对。听说是想要做露营区。对，后山会把它想要改造成一个露营区。好棒哦！对啊，就是在树林里面，我们有天然的遮阳的树嘛，就是苦茶树。然后大家就可以在里面露营啊、barbecue 那些的，然后会做一些，比如说像一些农村市集。就不会在那种大太阳草地下，我们就会在树林里面穿梭，摆一个一个的摊车，然后就卖各式各样的东西，大家就可以来里面逛。那市集摆摊的人是谁？我很好奇。就是我们会去找一些认识的朋友，或是有从事相关餐饮啊，或是卖一些比较首创的一些文青的东西。古时候可能会请。在附近的，可能新竹在地的，对，会比较方便。要去搞个朋友，然后来这边摆摊，等于是你们自己挑选过的，然后集结的一个小市集，也有像台港来参加。对。然后还有这个露营区，讲到我都很想去了，因为去搞东好去 no boy 露营。对，所以这样子的方式多角化的经营，可能什么时候可以做好？可能今年预计明年，明年春节差不多，预计试着让它开放起来，因为现在露营也不太方便，疫情就是上上下下的，不太稳定，对。好，那其实周围按斗，我相信嘉勋还很年轻，遇到困难应该都很冲啦。不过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都亚哈，不管是开咖啡厅啊这样子的过程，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因为现在目前咖啡厅就3个人，就是爸爸跟妈妈跟我，所以因为地方很大，就每天可能需要去维护啊，树也很多，掉的落叶啊，除草或是种植一些新的，就有可能我们要做一些新的计划的时候，我们还要同时去维护就是场地的一些整洁，所以我们的进度就会比较慢，效率会比较低一点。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也不是靠马路，所以不会有很多。就是我们说的过路的客，就是看到很有趣就会进来，就几乎都是专程来的，所以就是要在行销啊、网络这边，就是会下比较大的功夫这样。那有觉得之前学的有用上了吗？对，气管就是稍微就会学这些东西，行销的东西
哦，对啊，蛮好的。对，今日看到呀，还蛮多30歲嘅家先來同大家來分享，佢同佢爸爸打造，佢同佢屋企人打造嘅一隻夢想嘅咖啡店，韓國農場。希望大家有閒啊，做得起關係行行了了哦，韓國提醒大家要注意防疫。什麼家先，今日來到節目當中，謝謝。咩什麼電視機頭前觀眾朋友嘅收看休息一下，共下來做運動哦。好看起來嘅朋友，記得去人哋面書網站，韓國聽嘅客家電視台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攞影片分享出去哦。